哇，这样实在是太棒了！不会啦，今天是2020年12月31号，我们现在要去哪里？不要录到最后一天了。不会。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台湾很多地方的跨年晚会都取消了。应该说，虽然有跨年晚会，但是人都不能进场这样子。但总之就是，它会有现场直播，你在家里电视上面可以看。不过我们现在就是看看说，不知道烟火还会不会照放。如果照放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在那个大概附近左右看个烟火。那我们现在大概是去那个叫做爱河的地方，可以看到大港桥放出来烟火吧，对吧？应该是哦。我觉得我们进去大港桥。哎，我这里开车好晕哦，是怎样啊？你的转弯真的转很快呢。很晕哎，拜托一下，真的。天哪，就一定要这样塞，然后来找他自己。是你自己要来的。现在是晚上的10点45啊，我们还塞在这个爱河旁边哦。就，干不要命了！前面灯跑过去怎样？想买年底。没有啊，有的。我们这样沿路塞了可能10分钟，没有5分钟左右。怎么又有人？然后前面又一直有人走来走去。到底？这些人是怎么？反正就停住了，没有办法。哇，这边都这里只有摩托车可以进去啊。对，摩托车可以进去了。对。晚上11点钟，准备好要对着烟火许下愿望了吗？准备好了吗？大家都可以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，珍惜每个当下，更要珍惜身边的每一个亲爱的人。位置才要滚。然后到了，已经开始打灯了。现在是晚上11点07分，然后我们还是被塞在路中间，搞不到位置，我们只好在车上看个那种 YouTube 直播，享受一下跨年的气氛。对的，台北跟新北有开放，大家可以入场，就是好像其他城市都没有，是不是？ A few moments later. 现在是晚上11点20分，我们终于找到一个还不错的车位吧。那么这里那边也好像也没有很远。我跟你讲，那个在平常就被调走。没关系，我们今天是跨年夜，大家开开心心的来跨年，应该不会有警察在那边。好了，总之我们现在剩下40分钟就要12点了，所以可能可以看一下，我们等下可以走到哪里，应该可以找一个比较好的位置来看一下这个烟火吧。为什么两个都戴帽子啊？好冷。你不觉得戴帽子比较温暖？没有，害你在德国起来，你知道吗？没有。我们现在刚走到这个会场这边嘛，刚刚就管制说需要戴口罩才能进来，然后还有说什么食物跟什么饮料都不能带进来，是不是？已经到了，这是高雄港的这个美景啊。这个视野其实还蛮好的哦。如果我们等一下在那边看烟火的话，应该是视野还蛮不错的。就可以看到现在那个灯呢，已经那个光束超帅的。然后这边后面其实也是堆了一堆人在这边准备要看烟火的感觉。还有多少？还有半个小时吗？那么还有29分钟就12点了，就可以开始倒数，所以好好期待一下。6、5、4、3、2、1。
来喽！这是完全没有意料到的惊喜，超近的！哇！太棒了！我们现在就看完刚刚的烟火，现在要离开这个港边了。觉得刚刚的烟火怎么样？就第一眼是我们这个位置真的很棒，真的。而且刚刚进来的时候，这边都没有人。对，我以为这是一个很烂的点。可是其实我们是背对舞台，因为斜背对舞台吧，所以其实看不出舞台对面是什么。但是没有被舞台挡到。对，而且我们意外的是烟火居然从后面这个方向翻过来的。另外一个最震惊的 surprise 就是无人机的那个飞行台就在我们后面，然后就从这种方向起飞，这整个是 amazing， 真的。太帅了，太帅了，太帅了！那个场面真的太帅了。然后还有人说那个是有牵线，那如果肌肉有牵线吗？没有牵线啊，那个怎么会有牵线啊？讲的我不知道嘛。我们其实今天的那个警备还蛮严的，尤其是很强调大家一定要戴口罩，因为我们刚刚把口罩拿下来拍个照，然后就马上就被关注了。现在大概12:18，然后现在就要离开这边，然后现在其实大家都在散场，所以人超多。这个地方其实就在轻轨站旁边而已。这个点到底怎么回事？为什么好像就没有太多人知道？但是我们就很幸运的到这个地方。好了，今天是今天是2021年的12点半，1月1号的12点半。然后我们现在就看完烟火，要从这个塞爆的路上回家。好了，那今天烟火我觉得还蛮棒的，在那个位置超棒，然后也是蛮得的一个纪念把它分享给大家看。如果喜欢的话，就下面一个订阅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！记得开启小铃铛。拜拜。